煤气灶用的时间长了，可能会出现小问题。下面分享几个煤气灶的小窍门，一些小故障自己在家就能修好，不用花很多钱找人修了。下面一起来看看。第一招，检查气源。首先看下煤气瓶是否没有气，或者是天然气欠费了。第二招，检查电池。在煤气灶的下方把电池拿出来，如果电池捏着发软，就代表没有电了，更换新电池就好了。如果来不及买新的，把电池在硬物的边角用力敲几下，表面砸出小坑，这样是让电池内部的物质完全反应，可以恢复部分的电量。现在装上电池，又能打着火了。不过这只是应急，最好更换新的电池。第三招，检查打火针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先动一动，看是否位置偏移了。点火针与火盖的距离是4至6毫米左右，并且要对准火孔。第四招，清洁打火针。平时炒菜做饭很容易掉落食物和油污，把这个火盘弄脏。我们把出气孔和打火针都清理一下，擦干净。再尝试点火。如果是打火针坏了，又急着炒菜，可以在打火针上面绕一圈细软的铜丝，临时打火做饭。第五招，检查管道。这个问题比较常见，先检查出气阀，再就是软管是否弯折。如果是煤气堵塞了，需要清理或者更换管道，建议请专业人士维修，小心煤气泄漏，注意安全。如果燃气灶能够打着火，但是会自动熄火，我们要检查下面几个地方。第一，调一下风门，把风门调小一点，再点火测试。风门一般在燃气灶的底部，有2个可以左右拨动的拨片。第二，检查这个热电偶。热电偶如果没有被火燃烧到，就会起到自动保护作用，会自动切断气源，所以会熄火。经过上面的一些检查，燃气灶一般都能恢复正常。希望对你有帮助。如果你有更多的方法和建议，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，也欢迎分享转发，好帮到更多人。谢谢大家。